世上高峰中要弯，碧血染青衫，笑中看变幻，算破绽，一次决降散，成败瞬间，借手风雨翻，跪欠我江山，你总要奉还。杨奇，这么急着要上战场吗？当然，要做大英雄，就一定要打仗。如今我狼鹰二营早已厉兵秣马，只待为国出力之日。不能和就阵阵，我们不能只计较一次战役的输赢，而是应该着眼于整场战争的胜负。看变幻，算破绽，一指决降杀，成败中间这心。